人萧敬腾远赴不丹拍摄写真书，一下呢是穿上了不丹的传统服饰，一下又回归了休闲形象。不过这可是让怕搭飞机的他折腾了整整12个小时的搭乘时间才能够拍摄到的宝贵画面。在写真书里头，这萧敬腾他还客串起英文老师，虽然过程频频突袭，不过笑料十足。满身遍野的红花，萧敬腾坐在花丛间格外惬意。这次远赴不丹拍写真书，最怕搭飞机的萧敬腾一路折腾了12小时才抵达，不过在当地玩得可开心。走遍不丹大小地方，停步传统市场、高山公路，到处都有老萧的足迹。尤其看到一块公路告示牌，一时兴起在国外当起英文萧老师。 Drink Drink Drinking。搭配夸张的动作，萧敬腾还一副老神在在，不过不一会儿就出球。 OK， 来这个遇到这次单字，萧敬腾撇头就走，让工作人员当场笑翻。这个单字不会没关系，萧敬腾鼓起勇气继续看下去。 Do you understand? Small mouth. OK，过程多有特锤，老萧卖力搞笑，也让粉丝看到不一样的萧敬腾。记者范静文、许中颖，台北采访报道。